各位同学，各位棋友，大家好，我是圣龙骑士。今天是咱们入局杀法教程的第41讲。从这节课开始，咱们正式进入到8大杀法的第7个钓鱼马。那么钓鱼马这个杀法啊，首先把这一章的一个规划跟大家说一下。首先咱们今天的第一节课啊，咱们先把这个钓鱼马的基本概念、棋形啊以及简单的应用介绍给大家。然后由于钓鱼马它本身这个马类杀法咱们在前面的章节讲过啊，而钓鱼马配合最多的就是车。那么咱们会花大概3节课左右的一个篇幅为大家介绍象棋杀法之王车马冷招啊，把这个杀法介绍给大家。然后在最后咱们再来补一节这个实战应用的课，好吧？好，那么今天咱们先进入正题。所谓钓鱼马，就是红方或者黑方的马跳到对方跟老将原位形成田字格的这么一个位置。假如说此局面轮到红方走棋，红方马8进7就形成了钓鱼马绝杀。那么假设是黑方走棋，黑方卒6平5也可以形成绝杀。钓鱼马做杀跟那个大挂角马跟老将形成田字格的那个杀法实际上是有点像的与其说这是钓鱼马特有的杀法，倒不如说它是这个马这个兵种它所具备的这么一个本身的条件，是吧？你马跟另外一个棋子形成田字格，它本身就有一种这个威胁，是吧？那它刚好是将，就刚好控制了它这个两个方向移动的这么一个点位这就是钓鱼马的一个棋形。好，咱们接着来往下看。那么这局棋也是这个钓鱼马杀法的一个基本图形。这个图马5进7、马5进3都可以形成这个咱们刚才说的钓鱼马的这个位置。显然马5进7被他这个车吃掉，这个棋要走马5进3。马5进3将军，黑方将5平6。这个时候红方再拿车去照将就可以了。正确招法是车6平4显而易见。如果走这个退一的话是不行的，人家上士稍微计算一下，你一砍石他不下去，他上来了，是吧？这个棋显然你这个做杀是要受阻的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基本棋形。好，咱们接着来看这个棋钓鱼马已经就位这个红方的子力是2个车加上1个炮。那么显然用这个炮想要用的话，这儿必须得有子儿，是吧？如果你假设你这个士在这边，我可能会考虑用这个炮去怎么组织杀棋。但是这个棋是一局实战所以说这个炮呢发挥作用好像比较远，那么就只能考虑用车如何来发挥作用。再次观察这个局面，红方的帅已经出到6路，对黑方将5平4是一个严密的防范，所以这个棋就有一个弃子阻形的思路。红方车2平4，弃车砍士。如果没有这个士，就已经形成了钓鱼马杀棋。那么有士的话，那么他会把车吃掉，然后再借助这个黑象在边上的这么一个弱点加以利用中路比较薄，车3平5照将。那么他只有16进5，我们再砍士就形成了一个钓鱼马的绝杀。这个钓鱼马就是典型的一个用车和帅配合组成的这么一个形状。好，咱们接着往下看。前3局棋讲的是钓鱼马的基本图形，那么这局棋跟大家也算是补充一个车马炮组合做杀的这么一个情况。这个棋是钓鱼马跟马后炮的这么一个巧妙的结合这个棋大家也可以自己的思考一下实战中有可能也会组成这样的一个类似的图形。第一招眼见的你要是拿这个车将应该没有什么威胁，是吧？那么只能走马2进3先把这个钓鱼马控位的这个作用给它走上。咱们说钓鱼马它有时候不光是要有时候不能在这个跳到钓鱼马的时候一下子连将给它将死。钓鱼马这个杀法最大的特点就是它不太好将死，但是它利用手段很多咱们后边的局例也会看到，有借钓鱼马谋子的是吧？有借钓鱼马谋士的都有很多这样的案例。那么一将那么如果他这个进来的话
如果他走将6进1啊上来的话，咱们直接跳马3进2，这就形成了一个马后炮，是吧？你要上将，我直接拿车将电视砍士赢了。那么走马2进3跳钓鱼马定位，他就只能走将6平5回去。然后这个棋咱们走一个车8进7啊，借着你这个老将进去，我直接用车点将啊，逼你这个士退下来。这个时候啊，走什么呢？大家如果认真看过啊，是一路认真看过来的这个棋，应该有一个感觉，正招一定是车8平6砍士，是吧？因为这个棋啊，你砍士以后老将出来，那么你再跳马3进4的时候，这个马跟将正好干嘛？隔着一个格子，是吧？这也是咱们前面啊第3章讲马后炮基本杀形，这是马后炮的形状就出来了。这个时候走马3进2显然是没用的，人家上来你再将他再上来，是吧？将不死，那么车8平6。走完车8平6，由于他这个老将不能上去，所以说他只能吃掉，然后再被我们一将啊马后炮，正好隔了一个格子就将死了。好，这个棋呢简单跟大家回放一下啊，应该说难度也不大，主要是这步棋啊。好，咱们接着往下看。刚才讲到钓鱼马，它最大的特点就是有时候啊并不能直接杀死，但是它的一个利用很多。观察局面，黑方这个车啊，在一个叫做险地，是吧？这个经常下棋的大家应该都有所体会。什么险地呢？就这个它在这个象嘴里，虽然说现在这个象和士是被炮镇住的，有这种要铁门栓的这种雏形，它动不了，不能飞，是吧？但是这个棋呢，红方有一个巧妙的利用，也是借助这个钓鱼马的一个杀势。这个棋红方走什么呢？走一招帅5平6啊，这招棋是解杀还杀的一个妙手，既解了你将来这个卒下来的威胁，现在又还你一个车6进3的杀棋，是吧？你车6进3一砍，人家一上将再跳将，是吧？跟刚才讲棋形一样。这个棋讲到后边，大家应该听过来，应该有一定的这个计算能力了，是吧？像这样的棋我就不给大家摆了。这个时候，那你要是硬将的话，这儿直接象5退3飞车啊，红方得子胜定啊，这个就是一个钓鱼马借杀谋子的这么一个案例啊。咱们再来看这个图，也是常用的这个钓鱼马谋子的一个图形。那么观察局面呢，那么红方啊应该是在开局阶段走了一个车1平4大出车，车已经跑到了内道上，那么又有黑方的这个士没有补，如果这个时候红方能走到一个马4进3，是吧？咱们钓鱼马如果能走到马4进3的话，那么接下来辅以一个车4进9砍底士的杀棋，那么对黑方的威胁将是巨大的，是吧？但是你现在这个图走不了，你一走人家给你白吃了，你吃车人家蹬回去，你少一子，是吧？那这个棋怎么走呢？如何走才能使得跳进去叫杀的同时又给黑方一个威胁呢？有了这个思路啊，那么答案很快就出来了。走什么呢？走车2进2弃车砍马。车2进2弃车砍马，那如果你走这个车8进4抬上来的话，那么它这样一跳，是吧？这样一跳刚好这儿是吃车，这儿是杀棋，这个就实现了咱们的一个双重利用，借钓鱼马杀棋谋子啊，黑方要丢子。实际上这种思路啊，在咱们这个刚一开始讲这个专辑的时候就多次运用到，是吧？大家可以回看咱们的这个铁门栓啊、马后炮、马内杀法、双车错都有这种思路，是吧？好，那么走到这儿，你只有补这个14进5，那么我一吃啊，假设你走卒7进1，这个时候我只要一招马2进4就可以锁定胜局啊，因为黑方还有2个这个对头兵卒没有解决，红方啊将来大概率是可以多兵啊胜势。好，那么咱们再回到这里，如果这个时候啊，可能有棋友会看到一招，人家为什么要吃啊？人家可以这样吃，是吧？这样吃的话，刚好有一个车2进4啊，这是得车。你这样吃，我这个车是有根的，是吧？那么这个棋成立也是因为这个黑方4路车啊，刚好是一个有根的状态。如果在这儿这个车呢往前抬了一步啊，或者是比如说往前抬一步啊，失根了，那你这个弃车砍马思路就不存在了。人家有一个车4平6，跟你走一个这种4车见面，是吧？这种巧手啊，实战中大家也要多多留意。好，咱们接着来往下看。
那么这盘棋啊是一个实战对局啊，那么红方借用这个马比黑方的这个马快是吧？黑方这个是显然应该是一个马是运转过来，应该是不太好的这么一个位置，有可能是拐子马拐角马运转过来的。那么红方如何加以利用呢？这个棋大家可以稍微思考一下这里红方有一套完整的组合拳可以迅速得子形成胜势。同样是借助红方抢先占列车，黑方并没有补士，如何运马跳到钓鱼马位的这么一个这个结构。第一招马六进五，当然这个棋大家很多棋友应该都看到了，马六进五这儿先手吃炮是吧？那么黑方会走炮3退1。如果走这个车9进2这样硬保的话，那么这个显然是不太舒服的这么一个阵型，将来这个底线有可能还会漏风是吧？炮3退1这个既躲炮又防守将来这个下二路可能的危险，你现在要点这补士打车是吧？那么这个时候咱们顺势跳马5进3叫杀，但很遗憾他有一个炮3平7给你这个马腿挡住，有什么棋也没有了是吧？那么刚才说他退炮是为了干嘛？退炮是为了防止我们点车，你点车刚才不是先手给你车打跑了是吧？那么现在咱们干嘛？通过这个钓鱼马给他这个炮进行一个定位了是吧？这个钓鱼马定位的就不是车了，是他这个防守子，关键防守子下二路炮。定到这边来以后，咱们这个车再点进去，这个威力就很大了是吧？再点进去这儿要吃炮，那你肯定要先手车8进1去保炮了。保炮以后下一步棋怎么走是很关键的，下一步棋一招走出来，黑方估计应该很快就要输棋了。走哪一招呢？红方发动最后一个闲置的强子，走车1平2对车。钓鱼马大家可能有的棋友光看它有这个对将门进行威胁的作用，其实它还有一个作用，有的时候是可以控制这个边路的这么一个点有时候这个点也是很重要的。这个时候点你刚好不能走这个车8平9被我白登，那么你只能吃掉我打掉，那你这个炮呢显然是被抓死的这么一个状态那么红方得子车马炮有攻势胜定。好，咱们回放一下这个一套完整的这个借助钓鱼马为载体的这个组合拳，对黑方这个阵型上的这个迂形移形形成精准的一个打击这个是非常的精妙大家多多体会。好，咱们接着来往下看。这则局例呢也是一个实战对局那么也是通过这个马的这么一个进攻，那么这个棋非常的精妙大家也可以稍微思考一下。观察局面那么红方显然是从这个物质对比来讲是少象是吧？那么这个区又雕了这个象，这个卒八路卒也比较的近。这个马呢还暗伏着这个登车你如果说走这个马动的话呢，它就吃车了。那么这个马呢想要跳进去可能还要费一些力是吧？现在走马6进8好像没什么用是吧？好，那么这个棋呢实战当中红方走出了一招特别精妙的棋，走哪一步呢？大家可能比较难想到，走马5进4弃车。马5进4弃车，那么黑方当然是选择把车登掉是吧？不登白不登。接下来一步棋，那么当然是打将，然后他填马2进4，因为老将进不去这个钓鱼马刚才吃掉炮的同时，刚好把这个将4平5控住了，马2进4。接下来一步棋就是这盘棋的一个精髓，也是刚才弃车思路成立的关键。要想把这个马走到钓鱼马的位置假设现在没有这个炮那走到钓鱼马这个位置是不是就赢棋了呢？是吧？那这个马控制将4平5，你这个马挡住了自己将4进1，那就绝杀了是吧？那这个炮关键这个炮走到哪里呢？这个炮应该走到炮6平5。为什么一定要平5呢？平5呢是为了防范一下你吃我这个马的情况是吧？这个马呢毕竟现在还在他这个士嘴里，你要考虑一下是吧？那么你这个时候炮6平5就是什么意思？即使你把我这个马吃掉，我这个炮依然是瞄住你的这个将4平5，你依然走不了将4平5是吧？即使你这个车盯着我炮，
但是你这个车啊砍炮和士之马，你只能走一步啊，是吧？你不能二者兼得，然后啊再走马六进七啊是无法阻拦的。那么这个棋就由此成立啊，给大家简单演示黑方的几路这个防守应该都是不行的。假如说走马四退二啊，那么这个时候强行马六进七就可以了，因为马四退二让出了这个防守点位，你要一将你吃的话，我这儿刚好有一个炮5平6，是吧？这个是借助挂角马成杀了啊。假设这里呢再演示几路啊，比如说你吃的话啊，也就刚才我所说的，你吃掉的话，刚才这个平中炮的作用显现出来，这个还是将死，是吧？再比如说你吃炮啊，那么马控一样的道理啊。好，那么再来回放一下这盘棋啊。这个时候如果你走将4进1的话，那就更不用说了，是吧？这是显然的一个闷攻杀棋。好，那么接着往下看啊。这个棋形啊是一个看上去是一个钓鱼马，是吧？这个图形啊其实在实战也是经常遇到的，所以说我选了这么一个图形。这个棋应该说是一个比较综合的杀形，也可以算是一个就是如果你想要在这个实战中走出漂亮的杀法的话，这也算是一个基本图啊。这个是钓鱼马在一侧，车炮在另一侧啊，这个时候怎么来去组形呢？这个时候啊，咱们看它如何来组形。第一招棋走一个炮2进1，这是对这样一种老将上2楼，然后这个士是这样一种形状，这是这种形状下特定的这么一个手段。炮2进1，接下来要走车3进2杀棋，那么逼着你动象，由于这个老将在2楼，你象飞不了中啊，把你这个象逼到边上来，然后走一个什么呢？走炮2平7。这个棋啊，我记得在咱们的第4章还是第3章有一盘类似的棋，是吧？非常像的这么一个棋，就是这种吊炮的思路。当时应该是讲马后炮啊，吊炮的这么一个思路的学习的时候讲的。炮2平7，炮2平7也是一步叫杀，怎么杀？你看，你要是不动的话，我马跳一将啊，你如果吃掉的话，我车3进2又杀棋了啊，还是你这个士站住这个位置。那么这个时候呢，他有可能走象3退5啊，你要将我把你炮飞了，是吧？将来那还是硬将，因为这个将呢是马将，是吧？你只能支马，然后我再车3进2，这个棋就由此成立了。这个棋是跟钓鱼马形状相关的这么一个图，也是很常用啊，介绍给大家。虽然最后是车炮，但是这个马呢也是发挥了至关重要的作用啊，正是因为有这个马在，这个马7进6吊炮这种思路才成立。好，咱们接着来往下看啊。这是今天咱们要介绍的最后一盘棋，这是一盘实战啊。黑方获胜方是胡荣华特级大师红方是杨冠林特大。观察局面这两个车这还有窝心炮看来红方终局是牢牢抓住了黑方窝心炮的弱点，想要用双车统势，接下来配合以沉底炮做杀。但是这个棋呢，黑方有非常精妙的这个解杀还杀的手段具体是什么手段呢？我们一起来看。第一招棋他走了一个非常精妙的做杀手段，炮2平6。这步棋走完，使得你这个吃车就不敢吃了，你一吃这马8进6这是一个干嘛？马后炮杀棋，是吧？那么他就走了一个前车进1有车不能吃，非常的难受只能被迫来跟炮。这个时候呢，炮5平6一将他将进去那么再走马8进7这就形成了这个卧槽马的这么一个绝杀。那么当然实战不会选择这个前车进1的，是吧？实战选择了一个炮8退6，有了刚才这个卧槽马叫杀的这个手段，那么现在呢，红方先把这个炮退回去这个车呢还是瞄着要吃你这个车，是吧？那么这个时候呢，红方走了黑方获胜方走了一个炮5进2，这儿就相当于就是得出了这么一口气来把这个给缓一下，是吧？你不然这个窝心炮这儿看着老有点危险，是吧？这个时候呢，红方把这个炮守一守以后，再走一个这个前车进1这也是无奈之举。这个时候呢，这个炮呢当然不可能被你白吃掉黑方走一个炮6退2继续组织
保持组织这种杀形的这么一个情况。然后这个棋呢，他又走了一个前车进2，只能这个非常的委屈那么这个时候呢，黑方走炮5退1大家仔细体会这里面先手再一打，给你这个车再打跑，再走一个马8退6这个时候呢，双炮就位了，盯着你这个兵然后这个车呢，将来可以往这边运转，这个时候我就可以放心大胆的跳马了，然后呢，把你这个车只能吸回来。这个时候再先手马6进7形成钓鱼马的这么一个棋形。现在是炮将马将双将逼动将，将4平5，然后下一招棋车4平8走到这里，红方彻底无力防守，投子认负。接下来是什么？既有这个钓鱼马，再又有车8进8铁门栓绝杀无解之势，是吧？这盘棋呢也是非常的精妙当然呢，实战想走出这样的棋难度是非常非常高的既需要一个这个对棋形的理解又需要深厚的这个计算功夫。这个也是这个历史名局名局节选的片段。好，那么今天这节课跟大家介绍了钓鱼马杀法的基本棋形以及这个简单的一些应用。从下一节课开始，咱们重点为大家介绍象棋杀法中最难的一种车马冷招。好，这一讲就为大家讲解到这里，咱们下一讲再见。